地震是如何形成的？经常无声无色的到来。听到这个标题，你可能会想，无声？地震不是震天动地吗？确实如此，地震的力量在地面上表现得震耳欲聋，但在地壳深处，一切起源于静悄悄的能量积累和释放。今天，我们就来揭开地震这一自然现象的神秘面纱，从板块运动到地壳深处的细微变化，一步步了解地震是如何诞生的。首先，我们得了解地球并不是一颗静止的固体球，地壳或我们脚下的这层坚硬表面其实是由数十个巨大的板块组成的，像拼图一样覆盖在地球表面。这些板块不仅仅是静静的躺住，而是一直在移动。想象一下，当你用手压弯一根尺子，尺子会累积压力，而当你突然松手，尺子会发出声音并迅速恢复原状。地震的原理和这个过程有点类似，只是尺子换成了地壳，声音换成了地震波，松手则是能量的突然释放。这些板块漂浮在一层叫做软流圈的塑性层之上，软流圈因地球内部的高温而呈现出接近液态的状态，它为板块提供动力，促使它们移动和碰撞。当两块板块相遇时，会发生三种主要互动：碰撞、分离和滑动。这三种互动构成了地震的主要成因。要理解地震的成因，就必须提到板块构造学。地球表面分为七大板块和若干小板块，例如欧亚板块、太平洋板块、印度洋板块等。这些板块漂浮在地幔的软流圈上，像船在水面漂浮。虽然看似静止，但其实它们一直在以每年几毫米到几厘米的速度移动。板块运动有三种类型：一、板块碰撞。当两个板块一面相撞，例如印度板块与欧亚板块的碰撞，能量会以巨大的压力积聚在接触点，这些压力可能持续数十年、数百年，甚至更长，直到某一刻无法再承受，板块边缘突然断裂并向上隆起，产生地震。这种碰撞不仅带来地震，还塑造了世界上最壮丽的山脉，比如喜马拉雅山。二、板块分离。板块也会向相反的方向移动，彼此拉开，形成巨大的裂谷或海洋终结。比如在非洲的东非大裂谷，板块正在分离，这种分离过程中，岩浆会从地底涌出填补裂缝，导致地表震动，形成地震。三、板块滑动。最著名的板块互动类型之一，就是板块之间的滑动。当两个板块沿着边界水平滑动时，会产生巨大的摩擦力。加州的圣安德烈斯断层就是这种滑动型板块边界的典型例子。当板块边缘的摩擦力达到极限时，能量突然释放，地震就此产生。当我们说地震发生时，其实是在描述地壳断层处发生的能量释放。那么，断层是什么？断层简单来说，就是地壳中的裂缝。这些裂缝的两侧是板块的一部分，当它们积聚了足够多的压力而突然移动时，巨大的能量会以地震波的形式释放。地震波主要分为两种，体波和表面波。体波穿过地球内部的地震波，包括 P 波、纵波和 S 波、横波。 P 波速度最快，先到达地表，通常被感觉为轻微的震动。 S 波速度较慢，但破坏力更大，紧随 P 波到达。当体波到达地表后，能量转化为表面波，沿地表传播。这些波的破坏性最强，通常造成建筑物的倒塌和地表的撕裂。地震并非全都发生在地表附近，根据震源深度的不同，地震可以分为浅震和深震。浅震最常见且最具破坏力，震源深度在70公里以内的地震被称为浅震，由于离地表较近，能量几乎直接作用于地表，破坏性最大。比如2011年的日本东北大地震就是典型的浅震，导致了毁灭性的海啸和核灾难。二、深震。大地深处的力量。震源深度超过300公里的地震称为深震。这类地震通常发生在俯冲带，因为板块在深层下沉时也可能发生断裂。虽然深震的能量更大，但因为距离地表远，影响通常较小。三、诱发地震。人类活动的无意后果。地震并非完全由自然力量引起，有些地震是由人类活动诱发的，比如大型水坝的修建、页岩气的开采。
甚至地热井的开挖。这些活动会改变地壳内的压力分布，进而引发小型地震。当我们听到几级的地震或震中强度几级时，这些数字代表了什么？地震规模描述的是地震释放的总能量，通常用瑞士地震规模或矩阵级表示。规模每增加一级，释放的能量大约增加32倍。强度则描述了地震对地表的影响，例如震感的强弱、建筑物的损毁程度等。这两个概念虽然相关，但并不完全相同。大规模地震不一定导致高强度破坏，因为震源深度和距离也会影响地表的震感。另外，你可能也听说过环太平洋火山地震带，也就是所谓的火环。这片环绕太平洋的大型地区集中了全球 90% 的地震和约 75% 的火山活动。环太平洋地震带是多个板块的交界处，包括太平洋板块、北美板块、欧亚板块等。在这些边界处，板块运动导致了频繁的地震活动。虽然大部分地震发生在板块边界，但内陆也可能发生强震，例如中国的唐山大地震和尼泊尔地震就发生在板块内部，主要与构造应力的积聚有关。地震不仅仅是一场地面的震动，还可能带来一系列次生灾害，例如海啸。由地震引发的海底地壳移动会导致巨大的海浪袭击沿海地区，山崩与土壤液化，地震会使山坡失去稳定，造成山崩。同时，土壤中的水分因震动重新分布，可能引发液化现象，建筑物因此倒塌。你可能听过动物在地震前会异常不安，这些现象是否真能成为地震的前兆？科学家研究了许多可能的地震前兆，包括地壳变形、气体释放如冬气、地下水位变化等，但目前仍无法准确预测地震的时间和地点。虽然我们无法预测地震，但可以透过地震波的差异进行早期预警。例如，日本和加州的地震预警系统能在地震发生后的数秒内向人们发送警报，为疏散争取宝贵的时间。地震虽然无法避免，但我们可以采取措施减少其影响。如今的高层建筑多采用抗震技术，例如减震装置和柔性结构，能有效减少地震带来的损害。地震高发区的人们需要掌握基本的避难知识，例如选择结构坚固的地方躲避，或者快速疏散到安全区域。地震过后恢复正常生活需要大量的资源和时间，因此国际援助和政府支持尤为重要。地震是大自然的神秘力量，也是地球活力的象征，它提醒我们脚下的大地并非静止，而是充满了变化与能量。在我们探索地壳深处的同时，或许也能更好地理解地球，学会与它共存。地壳深处的波动虽然神秘，但不再完全陌生。希望今天的分享能让你对地震有更深入的了解，也为未来的防灾做好准备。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你觉得这些内容有趣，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记得点赞留言告诉我们你还想了解哪些话题。我们下次见啦。